大家好，我是小英。今天用莲藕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吃的做法。我们平时在买莲藕的时候，经常会买到像这种带淤泥的莲藕。这种莲藕清洗起来非常的麻烦，而且不容易清洗干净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清洗莲藕的小技巧。首先我们准备2个莲藕，去皮。去皮之后，改刀切成厚厚的薄片。看一下，切开以后里面有很多的淤泥，甚至还有很多的虫卵，是我们肉眼所看不见的。下面我们就用一个非常简单的方法，把淤泥和虫卵清洗干净。切好之后，先把它装入一个大一点的碗中，然后倒入清水没过莲藕，再加入1勺食盐，食盐可以起到杀菌的作用。再加几滴白醋，白醋可以防止藕片氧化变黑。再加入1小勺面粉，面粉可以有效的吸附淤泥和虫卵。然后用手轻轻地把它搅拌均匀。搅拌均匀之后，先放一旁浸泡3分钟。3分钟之后，再用流动的清水把莲藕清洗干净，洗到水变得清澈就可以。这样洗过的莲藕吃起来口感非常的清脆，而且还不发黑。看一下，现在我们的莲藕已经清洗得非常干净了。然后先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4瓣大蒜，把它拍碎，然后再改刀切成蒜末。切好之后装入碗中备用。再准备1块生姜，先切片，再切成姜丝，最后切成姜末。因为莲藕是寒性的，不管是炒着吃还是拌着吃，最好放点生姜。切好之后装入碗中备用。再准备4个小米椒，切成小米椒圈。切好之后装入碗中备用。再准备几根小葱，切成葱花。切好之后装入碗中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在锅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然后盖上盖子，开大火烧开。水开之后再加几滴白醋，然后再加1勺食用盐，然后再把莲藕倒进来焯一下水。焯水的时候放入白醋，不会发黑。焯水1分钟左右，再把它捞出来过一下凉白开，这样藕片吃起来才会更加的清脆。放凉之后再控干水分，装入碗中备用。然后锅里加入适量的食用油，把油温烧热，烧热之后再把它倒入切好的蒜末里面，激发出香味。再加入1勺食盐，1勺白糖，2勺生抽，2勺白醋，然后充分搅拌均匀。搅拌均匀之后再淋在藕片上，哇，好香啊！然后再用筷子搅拌均匀。一道清脆爽口的凉拌藕片就做好啦，把它装入盘中就可以开吃啦。藕片这样做非常的简单，而且特别的开胃下饭。它的口感清脆爽口又解腻。如果你也喜欢，赶紧收藏起来试试吧。我每天都会更新不一样的美食视频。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，谢谢您的支持。大家好，我是小英。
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面条非常好吃的做法，有很多人都没有吃过这种做法，保证你吃上一次就会爱上它。首先我们根据自己家的人数准备这样的面条，然后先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往锅里加入这样的清水，水量可以多放一点，然后开大火，把水烧至冒小泡泡，再加入1小勺盐。加盐煮出来的面条会更加的劲道，而且不容易粘黏。我们下面条的时候，最好是不要等水烧开了再下，冒小泡泡的时候就可以下入面条，这样煮出来的面条不会有硬心。然后用筷子轻轻搅拌，防止粘连在一起。煮开之后，再往里面加1小勺凉水，加2次凉水，可以使面条更加的爽滑劲道。像这样面条就可以捞出来啦，然后控干水分，捞出来，再放到凉水里过一下凉水。过凉的面条吃起来更加的劲道，口感也更好。过凉之后再把它控干水分，捞出来装入碗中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小碗，打入3个鸡蛋，再加几滴料酒去腥，然后用筷子把鸡蛋搅散，先放一旁备用。再准备半个胡萝卜，先切成厚厚的薄片，再改刀切成细丝，切好之后装到碗中备用。再准备一个去皮的土豆，先切成薄片，再改刀切成细丝，切好之后装入碗中，然后倒入清水，把土豆清洗一下，然后在水里泡着备用，这样可以防止氧化变黑。然后再准备一把小葱，切成葱花，切好之后装入碗中备用。然后再把搅好的鸡蛋液倒入面条里面，再用筷子搅拌均匀，让每一个面条都沾满鸡蛋液。接下来把土豆丝控干水分，捞出来装入大碗中，再把胡萝卜丝也加进来，然后把调好的面条也加进来，然后加1小勺盐，再加1勺鸡精调味，适量的胡椒粉，然后用筷子充分搅拌均匀，最后把葱花也加进来，继续搅拌均匀。搅拌均匀之后，少量多次加入面粉，然后继续搅拌均匀。要记住，加面粉的时候一定要少量多次的加，如果一次性加面粉太多了，容易太干，而且口感也不好。最后搅拌成这种粘稠的状态就可以啦。电饼铛底部刷上食用油，刷均匀之后，再把面条倒进来，然后用铲子把面条铺均匀、铺平整。然后面条上面再刷上1层食用油，锁住水分，然后盖上盖子，开中火到5分钟左右，绕至表面定型金黄，再给它翻一面，然后再盖上盖子，绕2到3分钟。像这样绕至2面金黄就可以啦。再刷上适量的番茄酱，哇，真的是太香了！刷均匀之后，再撒点黑白芝麻增香，然后把它盛出来，切成小块，
就可以开吃啦。面条这样做非常的香，里面加了胡萝卜、土豆还有鸡蛋，营养也是非常的全面，用它来当早餐也是非常的营养又健康。如果你也喜欢，赶紧收藏起来试试吧。我每天都会更新不一样的美食视频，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，谢谢您的支持。大家好，我是小莹。苦瓜的营养非常的丰富，但很多人只会凉拌着吃，或者是炒着吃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不一样的新吃法，做法非常的简单又营养，连挑食的孩子都非常的喜欢吃。首先准备2个清洗干净的苦瓜，先去头去尾，然后再对半切开，再利用一个勺子把里面的瓜瓤去掉，然后再把里面的白瓤刮干净，这样吃起来不容易发苦。要想苦瓜吃起来不苦，白瓤一定要刮干净。当然喜欢吃苦一点的也可以不用刮得那么干净了。全部都处理好之后，锅中倒入适量的清水，然后盖上盖子，开大火烧开。水开之后，再把苦瓜放进来，焯水1分钟。焯一下水可以去除苦瓜里面的草酸，同时也能去除一部分苦味。1分钟之后，再把它控水捞出来，然后放到凉水里面过一下凉水。过凉之后，再把它取出来，放到菜板上，然后改刀切成薄片，再把它切成碎末，尽量切得碎一点。切好之后，装入垫上纱布的碗中，然后把它包起来，再用力挤干水分，尽量挤得干一点，这样吃起来口感更好。这样处理过的苦瓜吃起来就没有那么苦了。然后装入大碗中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一个清洗干净的胡萝卜，先把它切成厚厚的薄片，再改刀切成细丝，最后切成小碎丁。切好之后和苦瓜放在一起备用。再准备5块钱的瘦肉，先切成小块，再把它剁成肉末。剁好之后装入碗中备用。再准备几瓣大蒜，先切成薄片，再改刀切成蒜末。切好之后和肉末放在一起。再准备一把清洗干净的小葱，切成葱花。切好之后和肉末放在一起。再加入1勺胡椒粉，1小勺食盐调味，1勺生抽，一点点老抽调色，然后充分搅拌均匀。搅拌均匀之后，再往里面加入3勺玉米淀粉，然后继续搅拌均匀。淀粉可以起到粘合的作用，但是不要加得太多。搅匀之后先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几朵清洗干净的香菇，把香菇蒂剪掉。香菇蒂也不要扔掉，可以留着炒肉吃，也可以剁成肉末放到肉馅里面。然后锅中倒入适量的清水，大火烧开，再把香菇倒进来，焯水2分钟，去除香菇里的草酸。2分钟之后，再把它控水捞出来，放到凉水里面过一下凉水。过凉之后，再用手轻轻把水分挤干，然后摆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把我们准备好的肉馅用手捏一捏，
把它捏成团，再把它揉圆，像这样就可以啦。然后一个一个摆在香菇上面，全部都做好，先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蒸锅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然后盖上盖子，大火烧开。水开之后，再把香菇丸子放进来，盖上盖子，大火蒸15分钟。接下来准备半个红椒，先切成红椒丝，再摆刀切成小碎丁。切好之后装入碗中备用。再准备一点点葱白，切成葱花，切好之后和红椒放一起。接下来准备一个小碗，加入2勺生抽，2勺香醋，半勺香油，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搅拌均匀备用。这时候我们的苦瓜丸子也已经蒸熟啦，哇，好香啊！然后把它取出来，先放一旁备用。然后锅中再加入少许油，油热之后把葱花和红椒丁加进来，翻炒出香味。炒香之后再把调好的料汁倒进来，烧开之后再加1小碗水淀粉，然后煮至汤汁变粘稠，像这样就可以啦。再把汤汁淋在丸子上，哇，真的是太香了，看起来就非常的有食欲。一道非常好吃又好看的苦瓜丸子就做好啦。这样做的丸子，连挑食的孩子都非常的喜欢吃，再加上肉末和香菇的搭配，营养也是非常的丰富。如果你也喜欢，赶紧收藏起来试试吧。我每天都会更新不一样的美食视频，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，谢谢您的支持。炖猪脚的时候，千万别乱放食材，一定要牢记3放2不放的诀窍，炖出来的猪脚才能软烂入味，入口即化，汤汁像牛奶一样浓白。今天我把我从一位老厨师那里学来的一个小技巧分享给大家。花了15块钱买了2根猪蹄，先把猪脚剁成块，块头不要太大，要不然嘴巴小的放不进去，然后再把剁好的猪脚放进大盘里。重点来了，猪脚千万不要直接下锅焯水，不然猪脚的脚气味就会很大。先倒1盆清水，没过猪脚，加1大把盐，因为淡盐水慢慢的渗透到猪脚里以后，能够很好的把血水浸泡出来。我每天都在用心教你们一个做菜的小技巧，麻烦给个红心鼓励一下嘛，非常感谢。泡好以后再焯水，这样猪脚里的血水就能够充分的释放出来了。再倒入少许的高度白酒去腥增香，煮沸以后把血沫打掉，再出来清洗干净。接着烧一锅开水，放入焯好水的猪蹄。炖猪蹄，第一，先不放盐，盐能使胶原蛋白加快凝固。第二，不能中途放水。第三，放小茴香、白芷、山楂都在这个料包里，里面有10几种香料，都是大厨根据比例调配好的。它是炖猪羊牛肉的专用料包，也是汤鲜味美的关键。9块9一大包，里面有5小包。不管你是炖猪蹄、炖排骨还是炖牛羊肉，每次放1小包，鲜味瞬间就上去了。扣上盖子，小火炖1个小时。调味加适量的盐，最后撒上香菜、枸杞就可以吃了。这样炖的猪蹄汤，汤汁奶白浓郁，味道鲜美，喜欢就收藏，给家人做一个吧。您可要看好了，往滚烫的开水中打入几个鸡蛋，出锅瞬间就能做出孩子上学的营养早餐。这个做法90%的人都没有见过。首先锅中水烧开，然后把火关掉，碗中放少许水，打入1个顺产的鸡蛋，蛋壳先留起来备用，贴近水面，轻轻地滑入鸡蛋，这就是鸡蛋不散花的关键。不知不觉我已经连续分享了666道详细美食做法，最近一直都没得到您的小红心，实在是太惨了。今天这个视频您就帮忙点个免费的小红心鼓励一下吧，非常的感谢。不用开火，扣盖焖3分钟成型。碗中放盐、鸡精、少许生抽、1小勺猪油、葱花。汤鲜味美的关键就是这个生晒虾皮，它的配料表干净的只有虾，含钙量
是纯牛奶的20倍，老人和孩子可以放心吃。平时用它煮个汤，炒个菜，放一勺鲜味瞬间就提上去了，倒入开水搅拌均匀。荷包蛋定型后开小火，再煮2分钟。这样做的荷包蛋，不管是给孩子当早餐，还是给老公当宵夜，省时又方便，比点外卖的干净又放心。还没有吃过的家人们一定要安排做起来试试。